在曹云豹这边都有很好的外线投篮能力。哇！哇！你看这欧洲来常人，他就跟美国队不一样。背框单打，这时候昨天啊打 Sport 的哥哥啊，King Smart 打不进去。哎，对，今天打这个周伯勋，地板球给 Mokovich。要来单打戴维斯，很明显推不太进去。不过他这个附近的手感，今天抛投感觉啊，真的内容啊，还有他们的整个整场比赛带给台啤的威胁啊，真的是不容小觑。Mokovich 晃过了威廉斯之后，两分放进，还制造了威廉斯的犯规。他这个篮板给要回来，陈孝荣非常长的一个距离，La Porta 这次要传球的时候，哇，剩下三分钟。 皮克斯交给周伯勋，掉进去 ，Mokovich 直接两分放进，这是他身高上的。皮克斯交进去，再压进去，结果这球盖到了，但是 Mokovich 正赛结束之后，到开季差不多这两周的时间了，好球！这可能是这两天啊，Mokovich 打的最有霸气的一球。